天的指甲被修蹄师傅硬生生地给切了下来，整个过程超级解压。原来就在几分钟前，一头毛驴一瘸一拐地走进了牲口交易市场。这头毛驴的蹄子长相非常奇怪，不注意看的话，还以为是一个人穿了一双大头皮鞋呢。修驴蹄子虽然比不上爱美女士们的专业美甲，但整个过程也是特别的讲究。修蹄子不管怎么说也应该算是一种享受吧，但修蹄师傅接下来的操作却让毛驴苦不堪言。只见修蹄师傅先用皮带捆住了毛驴的一条前腿，修蹄师傅说这样做可以有效地防止被毛驴踢到，因为3条腿的毛驴站都站不稳，更不用说施展无敌夺命后蹬腿了。随后修蹄师傅又用铁丝将毛驴的鼻子拧成了麻花形状，据说这样做能大大地压制住毛驴的脾气，要知道驴脾气上来了，谁都挡不住。一切准备好后，修蹄师傅拿来了一把小铁铲，这把铁铲上宽下窄，尾端用结实的麻绳牢牢地绑在了一根长杆子上。铁铲的刀刃部分被磨得很薄，所以刀口异常的锋利。随着修蹄师傅恰到好处的力道，一片片指甲被轻轻松松地铲了下来。毛驴的指甲虽然很大，但下刀的部位却非常有讲究，既不能留得太多，也不能剩得太少。一旦选择了下刀的部位，中途绝不能轻易改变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指甲的质地非常坚硬，而且还夹刀。幸亏修蹄师傅经验丰富，每一次用力都拿捏得刚刚好，每一铲都在掌控之中。这个工作绝对是个细活，而且非常考验人的耐心。伴随着一声清脆的断裂声，一大块指甲终于被顺利地铲断了。就这样，4个超大号的指甲全部被铲了下来，但修剪过程却还远远没有结束。要知道，驴蹄子要想看起来美观和用起来舒服，还必须精修一番才行。修蹄师傅将一个驴蹄子放在特制的轮胎板凳上，身体背对着毛驴，左手抓驴蹄，右手拿铲刀。这把铲刀非常大，呈长条形状，宽度和驴蹄差不多。在切割的同时，铲刀的刀面必须牢牢地贴着驴蹄形刀，因为这样切出来的面才会光滑平整。就在师傅修另一个驴蹄时，突然传出咔嚓的一声响，原来是修蹄师傅从驴蹄中抠出来一块石头。怪不得这头毛驴一瘸一拐的，原来是这块石头在作怪啊。修蹄师傅说，幸亏这个石头发现的早，否则一旦引起驴蹄发炎感染，毛驴的这条腿就废了。为了让毛驴行走如飞，修蹄师傅又将驴蹄的边缘切去了一些。接下来的这个驴蹄子明显的长歪了，其实干的时间久了，什么样的蹄子都会遇到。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，早已让修蹄师傅腰酸背痛了，再加上每一次的铲切必须要用上全身的力气，修蹄师傅很快就感到了非常的吃力。虽然现在是冬天，但是一场活干下来，照样会汗流浃背。终于轮到最后一个驴蹄了。其实要想干好修驴蹄子这个工作，除了不怕脏不怕累外，还要认真仔细，精益求精。而现在的年轻人普遍心态浮躁，也不愿意吃苦，所以这个工作即将面临失传的风险。如果有一个修蹄师傅同意传授这门手艺，你们愿意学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宝贵的看法。